我俩今天闲不拉几的又来了，为什么？今年因为口罩的原因，没有去成马尔代夫这个度假。去年呢是因为没钱，是吧？啊，开个玩笑啊！今天给你们拍一期什么呢？拍一期就是厨房，就是我。哎呀，这是好用的厨房调料。就一个分享。首先先来第一个啊，东古的一品鲜。我去用完这个酱油，真的我跟你讲，你去拿一个酱油做个酱油泡饭，煮两个就在那蘸一下，无敌。而且现在我做所有的菜一直是用东古一品鲜。还有一个就是什么呢，就是前两天我去到麦条那里又发现了东古的这个红烧酱油。我前两天给廖彤做的那个红烧柚啊，就是放了红烧柚啊，出来呢色泽也非常的好，有点接近于低盐酱油，口味呢也是比较香醇的。为什么他做饭好吃，他就买来的调料他都挨个对嘴先尝一遍，他就好把握那个量。但是呢每一瓶上都沾着他的口水。这个其实就是不论品牌，花雕酒或者黄酒都可以。我用他们两个去取代了料酒的位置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不太喜欢料酒的味道。嗯，料酒有时候你像一些爆炒的菜要出锅的时候呛一下还可以，但是你要说其实去腥的话，我个人认为花雕酒或者黄酒的味道更好。他我是这么认为啊。我觉得比料酒香。料酒我原来那个炒菜我也用过，我用不好，菜也不香，就只有料酒味儿。咱俩刚空虚的时候不都是我做饭吗？廖同志给我炒那个咸菜丸，介绍咸菜丸子，兄弟们，完了放进冰箱一个月都没坏，放进啥样出来啥样。这个是南方家庭使用比较多，但是我们西北或者北方用的比较少。泰国用的多。然后呢，鱼露它是就是拿那种小鱼跟小虾去做的，然后它呢没有任何的腥味，它唯一的味道就是咸，它还有一种就是比较鲜的那种味道。所以一般我在家里拌个凉菜，我就会滴几滴鱼露，用它来代替鲜盐。接下来这两样，兄弟们记好笔记。辣鲜露真好吃，兄弟们一定要试一试。看好啊，一个叫辣鲜露，一个叫。一个叫鲜麻辣鲜露，这个是纯辣，然后这个呢它是那种有比较有风味一点吧，但具体是什么味儿我给你形容不好。夏天如果在家就是你像拌个这个凉拌海鲜呢，对吧，拌个小凉拌菜拿回去自己尝一下。就这个鲜麻辣鲜露我用的是最快的，我平均可能一个礼拜就用了一瓶，太费了，连那三瓶都用掉了。有这么过日子的吗？怎么回事？为什么推荐这个鲜麻辣鲜露呢？你当你用过这个鲜麻辣鲜露之后，你会发现一个新世界大门，会破解小饭店的秘密。我做那个生腌小海鲜就这玩意儿。码住了，兄弟们，那我们这一期就到这里，以后大家再发现有啥好用的调料给大家分享，或者大家想知道一些这个调料的这个使用方法或者味道的话，都可以来评论一下，给大家解答一下，好吧？今天到这了，拜拜拜拜。